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貝塔，將要給大家帶來30個《戰地風雲6》的實用的小技巧，幫助你玩《戰地6》呢玩得更順暢，而且勝率更高。那我上一支影片才在介紹《戰地6》的一些設定，如果還沒有看過的話呢，這支影片結束後可以再去看那支影片。那廢話不多，我們就馬上開始吧。第一點，高處落地的時候呢，要記得按空白鍵或者是蹲下鍵去做翻滾，避免扣太多血。那這個可能可以救你一命。那也要記得到設定中把落地旋轉翻滾呢把它關掉，才不會頭暈啊。太高的建築跳下到地上的話，也是會死的哦，所以太高的話不行。第二點，拿小刀或者是支援兵拿着電擊包都可以跑得比拿着槍衝刺還快，所以建議大家在趕路或者是過馬路的時候呢，要記得換小刀。第三點是探頭，就是當你在牆後面或者是障礙物後面的時候，只要你靠近邊緣，然後按下滑鼠右鍵去瞄準，你就會自動探頭出去。然後你滑鼠放開之後呢，也會自動再回到牆壁後面或者是障礙物後面。如果你不喜歡這樣的設定，你也可以在設定中去把它關掉。那第四點，安置就是架槍啦。當你探頭出去之後，你可以再按下 F 去架槍。那架槍之後呢，後坐力會大幅的降低，連發的時候也會更準。你在敵人眼中呢，被他們看到的範圍還有你的這個身形啊，會更小。如果你的槍的下掛是用兩腳腳架，那麼你趴下並且瞄準的時候，你按下 F， 它也是可以把槍架在地上。那你放開瞄準的時候呢，它也是槍繼續架着，然後你可以看到更廣。也很方便。第五點，講到趴下，現在趴下的時候可以360度的旋轉，你可以趴下之後瞄準，然後轉頭去打敵人，非常方便，大家可以試試看。第六點，當你趴下的時候呢，你可以配合向後移動再趴下，也就是按下 S， 然後同時按下趴下鍵，這樣子你趴下之後呢，你的兩隻腳就是會在前面，那跟人家對槍的時候呢，被爆頭的幾率也會比較小一點。第七點，衝刺、蹲下衝刺、臥倒還有側滑，確保呢你自己很熟悉這4種按鍵的方式。像我自己習慣的臥倒是 C， 然後蹲下呢，我是用切換的左鍵 Ctrl。那有一些高手呢是會直接把這兩個移除，然後直接設置左 Ctrl 為蹲下切換，然後臥倒按住。那聽說這個練起來之後呢，移動會非常的絲滑，非常的滑順。那手把的效果聽說也不錯，大家可以試試看啦。然後呢，原本預設呢是沒有給側滑的快速鍵，我建議呢也是要加上快速鍵。第8點，如果你子彈不夠的時候，你可以去找找附近有沒有支援兵陣亡掉的包，那你可以去轉換兵種，然後有機會呢去丟資源包來補子彈。好，第9點，如果子彈真的不夠，而且附近也沒有包可以撿的話，那你可以在小地圖上面看看這個標示，然後告訴你呢哪裡還有子彈可以去補充。第10點，補充子彈還有一個辦法，就是直接跟支援兵互動，靠近他按1就可以補血補子彈。第11點，如何讓突襲兵開局的子彈更多？那就是呢，你其實只要把第3把槍，就是那個散彈槍，把它換掉，換成一個配件，那你只帶1把大槍跟1把小槍，你就2把槍的預設子彈就會更多了。第12點，跟剛前面同理，如果你遇到坦克，你也可以撿起附近工程兵掛掉後的包，你就可以轉換兵種，然後拿火箭炮跟反載具手榴彈了。第13點，我們來拆解一下狙擊槍上面的放大鏡，什麼時候有炫光，什麼時候又沒有？那什麼時候會是彩虹炫光？那它又代表什麼意思？好，那當敵人呢拿狙擊槍瞄準你的時候，如果你們距離太近，只有在30公尺以內，你是不會看到對方的狙擊槍上面有炫光的。但是如果你超過30公尺之後，你就會開始看到白色的炫光。那如果對方的放大鏡稍微偏向其他地方，你也不會看到白色炫光。所以當你看到有炫光的時候，對方是真的在瞄準你，或者是你旁邊的同伴啦。好，第14點是彩虹炫光，這個是《戰地風雲》裡面才有的，就是每一把狙擊槍都有自己的一個有效距離，英文叫做 sweet spot。好，那在這個有效距離內呢，你就會看到彩虹炫光。它代表的意思不只是對方可以一槍爆頭，它是上半身整個胸部都可以一槍斃命，一槍讓你倒地哦。所以最好呢，看到彩虹炫光的時候，就要找遮蔽物躲起來。第15點，白色炫光會隨着不同等級的放大鏡變大或變小嗎？答案是不會哦。但是如果你沒有裝放大鏡的話呢，那就不會有白色炫光，這個也蠻合理的。第16點，精準射手步槍會有白色炫光嗎？答案是沒有哦。這個呢是讓我有點出乎意料的，畢竟射手步槍呢也是可以射蠻遠的。第17點，狙擊槍裡面的配件呢有反炫光塗層，這個可以減小炫光的程度，讓敵人看得更不清楚。第18點，支援兵在救人的時候呢，雖然可以碰一下就把對方秒救起來，但是對方的血值會是50。那如果你可以把電擊包充飽再去救隊友的話，隊友呢會直接滿血哦，那這樣子會比較好。第19點，使用標記與隊友溝通。如果你是隊長的話，你的圖案會跟大家不一樣，那你會多一個選項是可以告訴小隊想要進攻哪個點。那所有人呢也都可以去標示敵人在哪裡哦。標記取消的熱鍵呢也可以設為鍵盤的 Q
或者是滑鼠的中鍵，這樣子會比較像其他類似大逃殺遊戲啊，或者是射擊遊戲一樣，會比較簡單一點。第20點，說到標記。當你在射擊的時候，你頭上也會出現紅色的點。那如果你不想要出現這個頭上的標記的話，你可以裝消焰器槍口。那這個可以讓頭上的標記不要出現，但是小地圖上還是會有。那你如果裝了消音器槍口的話，則是頭上的標記不會出現，然後小地圖上呢，比較遠的敵人也不會出現，但是附近的敵人還是會看到你。第21點，如果你是志願兵，然後當有人需要被救的時候，你可以先標記他，讓他們知道你在路上了，別急着投降。第22點呢，當你要拉起隊友的時候，站在原地不動，拉的速度比較快。那除非你呢，或者是倒地的人是正在被攻擊，那你們需要找個掩護，不然的話救人的時候站着不動是比較好的。第23點，當你進入遊戲的時候，選擇職業的選單上面，綠色的點代表是其他隊友選了哪些職業，以及隊長是誰。那最好的狀況呢是4個職業都有，各司其職。第24點，戰地6呢，所有的子彈都會有子彈下墜，目標越遠，子彈就下墜的越多。狙擊槍還有精準射擊步槍，可以按 B 在右下角設定你要在多少公尺以外呢正中紅心，也就是設定目標距離的意思啦。但因為有時候呢你也會很難抓距離，所以建議你在狙擊槍的附件裡增加測距儀，然後到設定指令把畫面上的這個設定呢設到左 Shift， 這樣子當你狙擊槍在瞄準並且吸氣按 Shift 的時候，目標距離也會自動設定了。第25點，載具下面的血條有分區塊，那如果載具的血條低於到某個區塊之後，那它的自動補血呢就只會補滿到下一個區塊，然後就不會全部補滿了。那除非有工程兵來做維修，或者是開到這個維修站去做維修，那坦克跟直升機都是一樣的。第26點，坦克的正面受的傷害比較小，側面跟後面受的傷害比較大。第27點，工程兵放的地雷，如果坦克慢慢開過去的話，就不會引爆，按住 Ctrl 就可以慢慢移動了。另外，敵人的地雷也是可以被自己的工程兵去解除的。第28點，駕駛直升機的時候，如果你飛得夠低，敵人的火箭筒是沒辦法鎖定你的。第29點，開坦克或者是車子的時候，你可以用鏡頭的方向去決定你要在哪裡下車。那除了載具的正前方以外，可以在左邊下，在右邊下，或者是在後面下車都可以。那如果你正好在交戰中，你可以用這個技巧安全的離開坦克。那如果你是工程兵呢，你可以順便下車，然後趕快維修，然後再上車都可以。好，最後一點也就是30點，當以你為中心5公尺內有敵人的子彈閃過就表示呢有人在打你，但是沒有打到的時候，它會在熒幕上面出現這樣的效果。那這個雖然代表你沒有被擊中，也沒有扣血，但如果你正在自動回血的話呢，它也會暫停。你會需要到一個真正安全的地方呢，你的自動回血才會繼續。但是有一個例外，就是當你附近有志願兵丟的補給包，那這樣子的話，就算是有子彈在飛，他們也會抵消，你還是可以自動回血。OK， 以上就是這次要分享的小技巧。如果這支影片對你有一些幫助的話，記得分享給有需要的朋友們。那我們就下次影片見嘍，拜拜。